朋友们，在今天我们的午间新闻啊，首先我们还是看一下在美国的经济吧，因为昨天实在是这个股市方面太不漂亮了，大伙挺紧张的。不过呢，能源价格回跌的情形下，而美国的 PPI 这个是八月份的生产者物价指数，比前一个月往下跌了 0.1 个百分比，显示的是美国的通货膨胀的压力现在看起来有感觉上是稍获喘息了。根据在美国劳工部统计局在今天所公布的这个数据，八月的 PPI 除了月比下滑了 0.1 之外，剔除了像是粮食、能源还有贸易服务的核心 PPI 则是月增了 0.2%， 它低于预期的 0.3%。 而在劳工部统计局也同时指出，八月份 PPI 年增率是 8.7%， 是去年八月以来最低，也比七月年增率 9.8% 明显的是趋缓了。八月份的核心 PPI 年增率是 5.6%， 也是去年六月以来的最低的数字。美国在八月份 PPI 的月比下滑，主要就是因为能源价格回落，最终需求能源指数在八月下滑了 6%， 汽油指数也下滑了 12.7%， 而刚才这些指数呢，都有助于影响消费者物价。在今年夏天初始的时候，美国汽油价格还一度超过每加仑5块钱美金，好凄惨的这一个记忆啊。而美国的股市呢，在昨天是不漂亮啊，大伙挺心脏紧张呢。而今天小幅上涨，在开盘的早盘，道琼斯呢是微微上涨了一些。劳工部统计局在今天公布刚才我们看到的八月份生产者指数物价指数比前一个月下滑了些，主要就是能源价格回跌，也显示通货膨胀的压力可能略微的缓解。而昨天13号美国的指数啊，这个道琼斯是暴跌了1200点，那么暴跌原因就是八月份消费者物价指数月增 0.1%。 现在在美国就是跟这个是火花乱射的这个通货膨胀数据啊，也让市场在担忧美国的股市是不是会回测六月的低点，甚至进一步的往下掉，投资人当然就担心了。而联准会的升息幅度也有可能会超越市场所预期的三码，这个就是投资人最最担心的。其实不光是投资人，你我都在担心。而谈到了联准会的这个利息啊，要怎么样呢？看一下特斯拉执行长马斯克，他倒是这不按牌理出牌的方向来解读。他在推特上说，联准会应该不是升息，反而应该是降息。降息降多少？他说应该降个一码。他 和这个有女股神之称的方舟投资管理公司的创办人，这是 Cathy Wood， 都担忧 Fed 的这种大幅的升息可能会引发通货的不是膨胀，反而反过来变成紧缩。这一位目前在地表最有钱的人，是在一名推特用户在询问他关于 Fed 应该采取什么行动，那么他提出了这个建议，而他们都是在伍德的发文底下留言的。那美国昨天公布的八月份通货膨胀数据高于预期，核心 CPI 意外转强，也让市场几乎确信在下个礼拜啊，也不用等多久了，下个礼拜 Fed 升息大概三码是铁铁的跑不掉了。而在现在这位地表最有钱的人特斯拉执行长马斯克则建议 Fed 不应该升息，反向走才对，反而应该要降息。好，下边我们继续看啊，这是在Google看到呢，搜寻引擎巨擘 Google 就因为它的数位广告的技术业务涉及了
赚涉这个涉嫌是怎么样呢？涉嫌反竞争行为，现在要面临英国还有欧盟科两边合计要高达250亿欧币的求偿诉讼。在现在，广告技术业者是可以协助品牌以及广告商购买网站上的广告空间，促成人们能够在滑手机或上网的时候看到线上广告。出售这个数位广告空间，成为全球新闻网站、部落格作者这些出版商宝贵的收入来源。而 Google 就是全球最大而且最重要的广告技术供应商，广告技术市场的市占率达90%以上。在现在呢，英国律师事务所已经计划下个月就要向英国竞争上诉法院提起诉讼，要寻求为所有包括传统出版商在内出售广告空间的网站经营者来求偿。法定的代理人估计，这两起诉讼合计的总赔偿金额可能高达250亿欧币。好，我们再来看其他方面的新闻。我们看到呢，这是在欧盟的这个是委员会主席啊，那么冯德莱恩在今天在斯特拉斯堡他一个政策的主旨性讲话，他赞扬就是欧盟给予乌克兰的团结和支持。他也说，自乌克兰遭到入侵以来，欧洲人是毫不犹豫地做正确的决定，展现的是欧洲发自内部的强大。那么他也宣布今天前往基辅访问，双方将会讨论的议题还包括了帮助乌克兰进入欧盟一体化市场，还有扩大欧洲和这个乌克兰的贸易，尤其是能源领域方面的贸易。接着呢，我们再看这是在英国，我们晓得英国女王伊丽莎白二世驾崩了，那么国葬是定在19号举行。现在素食业者麦当劳则今天就宣布，在19号当天，全英国的门市从19号的零时到下午5点暂停营业，要让员工能够向女王致哀。那么其他还有一些大型的在英国的连锁超市啊，都已经宣布了类似的措施。新闻方面，最后我们看到的这是跑车品牌法拉利。Ferrari 它发表车迷引颈期盼的跨界休旅车，为成立75年来最具实用性的车型，象征的是法拉利走进新时代。可是它的要价是39万195美金，也就是39万欧币。这是一个4门4座的车型，后车厢容量达473公升，目前订单超过了2000张了，真的是贵到天价。那么订购的人还是需非常的多。好的，朋友们，带给大家这是今天我们的午间新闻，由胡美健为大家编辑播报，谢谢你的收听了。稍微休息一会儿，朋友们，欢迎继续收听接下来的节目。